双珠宫，阿里港人的大妈，阿嬷双骹跪伫遮，笑杯靠杯，双手跋杯，一直在跋。自坐甲自飞的双珠宫，千里眼顺风耳，身边徛，钟楼鼓声响甲真大声。囡仔辛苦甲病痛，带新妇甲嫁查某囝，翘桌摆马车吸香火，红婴仔歹药饲，互伊做客囝。孙仔出外租厝读册得挂心，鼓声咚咚，响出着内心的心声。大殿拜圣母，后殿祭观音。连霄宝殿天公祖，大圣殿的孔子爷，中学、大学甲博士，高考、补考甲特考，啥物款的考试的准考证拢囥伫遮。阿嬷心内话，亲像鼓声，嘛响亮甲真大声。